导致47名中国游客不幸遇难的泰国凤凰号沉船终于被打捞出水。据微博泰国头条新闻报道，11月17日下午，凤凰号被成功打捞出水。这艘船自今年7月5日普吉海难发生后，已经在水底四个多月。据中国驻泰使馆消息，使馆发言人17日就凤凰号打捞出水发表谈话。11月17日下午，泰方克服困难，将7.5普吉游船倾覆事故中沉没的凤凰号打捞出水。凤凰号舱内积水抽尽后将被运往船坞，由专家对船体进行检查。自7.5普吉游船倾覆事故发生以来，中国大使馆一直与泰国旅游主管部门、警方等保持密切沟通，要求泰方尽快将沉船打捞出水，加快事故原因调查，明确事故责任人并依法惩处。大使馆将继续与泰方保持密切沟通，根据事故调查进展，推动事故早日得到公正妥善处理。凤凰号打捞现场图自微博泰国网。泰国头条新闻称，17日下午16时，凤凰号船体成功被1200吨巨型起重船打捞出海面。可以看到凤凰号船体顶部因长期沉没海底依然布满水草和污渍。凤凰号打捞现场图自微博泰国头条新闻。负责沉船拖曳工作的工作人员表示，现凤凰号船舱内仍有积水和淤泥，等待清淤工作结束后即刻将船拖曳至普吉拉达纳猜船坞进行详细排查调查事故原因。据普吉新闻网消息，一旦凤凰号达到可移动状态，一艘34米长的拖船会将它运至 Red Hammer 造船厂。取证团队和来自国外的专家想在那里对船只进行详细检查。泰国皇家警察副指挥官 Jen Rangrody 说，他们将在周一和周二仔细检查船只的结构，了解该船是否按照规定建造，并将搜集到的信息和证据提交给法院。法律诉讼的结果将取决于调查人员通过检查船只获取的信息。凤凰号打捞现场图自微博泰国头条新闻。另据路透社报道，泰国旅游警察局副局长索拉切警少将 Sarakrit Hekpen 表示，凤凰号是确定事故原因的重要证据，完成事故调查有助于恢复中国游客的信心。今年7月5日载有中国游客的凤凰号和艾莎公主号游船在泰国普吉岛附近海域突遇特大暴风雨，导致船只倾覆，凤凰号上载有87名中国游客，其中40人获救，47人遇难。据澎湃新闻报道，此前泰方几次宣布凤凰号将于下周被打捞上岸，但实际打捞工作一波三折，导致上岸日期不断推延。9月29日，普吉民联厅对外发布消息称，一名37岁的男性工作人员在打捞工作中意外死亡。11月8日，来自新加坡一家打捞公司Seacrest Marine Limited 从泰国公司 Spitz Tackle Limited 接手打捞工作，且承诺会尽快引入新型打捞设备，包括大型起重机、拖船等。泰媒报道称，预计周末9日至10日可以完成打捞。实际上，这些打捞设备在11月13日才运抵普吉岛，比原定计划又延后了4天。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